我玩恐怖游戏以来见到过的最憨的鬼。哟，各位好，莫黑哈贼上来。今天我又为大家找到了一些非常奇葩的恐怖游戏。首先是 Untangle， 一个关于校花的故事。说是有一所名不见经传的高中，突然转进来了一位长相漂亮、成绩优异、性格开朗、家境富裕的女孩。她很快便成为了学校的校花，但也因此遭到了一些小人的妒忌。他们不但诽谤她是因为勾引老师才获得的好成绩，还动不动就将她围在厕所里一顿毒打。到了最后，甚至骗她来到天台，让她去走施工工地的独木桥。结果当然是出事了，独木桥在空中断裂，小花生死未卜。接着我便醒了过来。是的，我不是那个校花，我只是这个学校里一个普普通通的小白毛罢了。而当我醒来时，学校已经空无一人。这是发生什么事了呀？这不会就是那个校花吧？看来阴间的伙食还不错嘛。并且，为什么感觉他这么憨呀？很轻易地躲开了他，在附近找到了一瓶药水。这是头发太长挡住眼睛了吗？真就硬生生的给墙上撞呀。在隔壁教室发现了一份日记，小花摔死后，那些欺负她的小人们并没有惊慌失措，反而个个嬉皮笑脸，说这简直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。这都是什么人呀？怎么又来了？要不这样吧，姐姐，实在不行我就让你打死一回吧。算了，我看你是彻底没救了。在附近找到了一卷录像带，而里面的内容简直令人发指。其实当时校花摔下来后并没有死，但那些小人们思考了一会儿后一拍即合，将校花残忍的杀害并肢解，随后扔在了学校的小树林里。简直是畜生啊，难怪校花会化作怨鬼呢。而在录像的最后，校花突然从屏幕中爬了出来，并给我送来了一个钥匙吗？我看这大的都可以给日常的那个角色当发条用了。不过这个钥匙到底是开哪里的门的呢？感觉他好痛苦的样子呢，真的。要不我真的让你打死一回吧。之后终于找到了需要用钥匙开启的门，来到了学校的大堂，这里有一些学生的尸体，但我还没走上前呢，校花就又出现了。这次她可不憨了，她变大了，也变强了，好不容易才躲过了她。而在随后找到的报纸上，我也大概知道了故事的始末。校花变为怨鬼后对全班学生展开了复仇，整个班的学生无一幸免，学校也因此关闭了。而我其实是零班的学生，因为在图书馆看书看睡着了，所以学校关闭了我也不知道，这才卷入了这场事件之中。原来都是爱打瞌睡惹的祸呀。有一说一，你们看这些杆子像不像串串店里面的那些串串，甚至他们连肉的分量都差不多。然而最后还是被校花打晕了，醒来后已经来到了学校的西区。按照日记来看，我们需要收集校花的身体部件，收集完后把它们拼凑起来就可以将校花超度。然而西区附近还有一些小怨灵在徘徊，他们应该就是杀害校花的凶手，所以死后被校花控制了心智。赶紧先在柜子里躲一下吧。这咋还拉着手往外走呢？在西区收集了一些身体部件，就当只差最后一个的时候，人形的校花突然出现了。哎，想想你也真是挺惨的，在现实世界里被人嫉妒欺负，到了阴间脑子还不太好使。哎，你说说你可怎么办？最后找到了最后一个身体部件，将其拼凑起来后，小花终于被超度了。她说自己终于可以摆脱被仇恨和复仇控制的情绪了。谢谢我将她解脱出来。嗨，希望你下辈子可以幸福吧。那我们也就该回家了。怎么突然变成第三人称了？而且这个走路姿势是不是有点太拽了呀？转换一下心情，下一款游戏，欢迎来到莱克伍德。主角是一位失业在家的中年大叔，而他的妻子在前不久的一次郊外露营时失踪了，于是主角便准备动身寻找他的妻子。但在出发之前，还是先看看妻子的电脑吧，说不定会有一些有用的线索。看来是找不到什么了。顺着妻子露营的路线一路前进，来到了一片森林，可没想到刚到车就撞树上了，看来只能步行了。但在车祸现场附近，我竟然找到了一把匕首，也算是因祸得福了。有了这玩意，安全感简直爆棚了呀。顺着林间的小路来到了一个小镇，我记得地图上没有标注这个地点呀。算了，先找附近的居民问问吧。在前面发现了一个墨西哥大哥。你好啊，大哥，有没有见过照片上的这个人？大哥说先让我在附近找个旅馆睡一晚，第二天他会去帮我问问镇长的。那行吧，住一晚就住一晚吧。就是这个在宾馆的房间还要开手电筒的设定令我很费解呀。而在这一天的晚上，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我又回到了自己的房子，而前面的这个不正是我的妻子吗？怎么还被柜子吸进去了呢？而过了一会儿，柜子竟然又将它吐了出来，我怎么越看越看不明白。
这又是什么奇怪的行为艺术啊？不对，等一下，我记得小时候我的奶奶说过，如果做梦梦到游泳的话，那大概率果然是这样的。而当我醒来后，已经是第二天的早晨了，可莫西干大哥却怎么都找不到了。果然靠人不如靠自己呀，在小镇的周边展开了寻找。不过奇怪的是，在离小镇20公里外的地方还有一处木屋，木屋的主人是一个老爷爷。而当我给老爷爷出示了照片后，他竟然说见过照片上的人，并且那人现在就在木屋的二楼。我老婆跑这儿来干什么呢？可是当我来到二楼后，却并没有发现妻子的踪迹。什么意思呀，小老头耍我玩呢是不是？我堂堂一个20多岁的小伙子，被一个老爷爷撞飞了。而当我再次醒来后，发现自己被人绑在了推车之上，并且我之前遇到的镇子上的人也全都在这里。难道是邪教吗？为首的墨西干大哥说看我可怜，要让我死得明白一点。他说这个村子的人都信仰着一位叫恶魔之女的神灵，而在前不久恶魔之女突然降下神谕，说过几天会有一位女子路过这里，让教徒们务必将其抓来，因为那人怨念极重，非常适合当做恶魔之女的附身容器。而那个女子正是我的妻子。为什么偏偏是他呢？那你就要好好想想他为什么会怨念极重了。村民们将我绑在了献祭台上，而他们也通通露出了本来面目。怎么个个长得都跟咕噜似的呢？费尽全力挣脱了绳子，还是先跑为妙吧。怎么又是一群憨憨呢？还有你们呀，咋还自己人挠起自己人了呢？躲开他们后，来到了恶魔之女的所在地。毕竟妻子还生死未卜呢，我肯定不能自己就跑了呀。这不是八尺大人吗？你就是他们说的恶魔之女吗？能不能让我把话说完？挣脱出手后，找到了一份文件。我的妻子被抓来后，献祭给了恶魔之女。恶魔之女已经与她同化，变为实体存在了。这么说，我的妻子已经……但是那个墨西干大哥说过，只有怨念极重的人才会被附身。这句话又是什么意思？你说说，现在这鬼硬拿几根针插头上，装自己有头发。随后，恶魔之女又出现了。而在这次的追逐战中，我的妻子，也就是恶魔之女，竟然开口说话了。她怨念极重的原因也终于真相大白。3年前，在一次去游乐园的途中，我将我们的孩子杰克弄丢了。警方寻找多日无果后，无奈宣布停止搜寻。从这之后，我便辞掉了工作，并且开始酗酒，精神方面出现了严重的问题，会选择性的逃避自己不想面对的问题，并在脑海中彻底将其忘掉。这样过了一段时间后，妻子提出了离婚。然而主角死活都不同意，他将妻子控制在了自己的家中，不让其有任何额外的社交活动。妻子每日都生活在丈夫变态的控制于下，在水深火热中饱受折磨。而就在前不久，妻子发现丈夫又犯病了，逃忘掉了之前大部分的事情，于是才得以逃脱。这是他3年以来第一次郊游。怎么会是这样？而恶魔之女在说完这些后便消失不见，并且还将大门打开了。这是要放我走吗？可是当这些记忆全部涌入脑海后，我该如何面对接下来的生活呢？之前和现在那么不想分开，那就永远在一起吧。卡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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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无可救药的消耗殆尽，渺小如渺小我。问起。